付出的只有我自己，我的眼泪你的战利品，无处落脚的人海里。气死我了，我最爱的小五既然被人欺负了，那个欺负小五的坏人，别让我铁甲战士找到你，不然我就要你尝尝我的铁拳。还有是不是你们看小五视频不给他点加号和小爱心，也没有为小五发狗头来保护他，可恶，你们太让我伤心了。既然你们不帮助小五，那我铁甲战士也不用给你们面子了，看我如何去惩罚你们这些坏人。系统赶快告诉我，小镇里有没有不喜欢小五的坏人。老板，我感应到在跳舞广场里就有一个坏人，他非常讨厌小五。很好，他成功的激怒我了，看我如何去惩罚他。我感觉就是前面这两个人，两个小屁孩，你们当中谁不喜欢小五，赶快滚出来。是我就不喜欢臭兔子，我可是高贵的小恶魔，一个小小的臭兔子，我见他一次就骂他一次。小恶魔是吧，看我如何把你变成小南瓜，给我变。这就是欺负小五的下场，请问你喜欢小五吗？铁甲战士你好，我是小天使，我非常喜欢看小五姐姐的视频，而且我还会点击加号和小星星来鼓励小五姐，并且还会发狗头保护她。非常好，你和小五一样都是天使，为了感谢你，我带你去坐过山车好不好？好的，我从来没有坐过过山车。小天使，好玩吗？好玩，我好开心啊。我该走了，我还要去惩罚那些不喜欢小五的坏人，拜拜了。